武相公他黑心血口，把李郎当场刀，送往苏州，苦把程昭文成罪下在南山，坐牢就听此上司送文到明日爬堂要斩头，俺为着爹爹不知要改换一状，下酒楼不顾愁不顾羞不顾风刮雨打，冷飕飕也不顾爹爹把俺打，也不顾闺女离上头，偷偷露面苏州州去地庄啊，去地庄叫一叫俺夫妻情有